生病，你还问？怎么回事？没事，就是喝多了。没事吧，苏老师，这么晚了还不休息啊？哦，我看他还没回来嘛，口渴了，出来倒点水。谢谢你，苏老师，他没事，只是喝多了，睡一觉就好了。是因为跟 Martin 合作的事情？那你也知道了？我听他朋友说的，我就上网搜了一下，网上都说他是因为写不出来歌，所以才……苏老师，网上说的多半都是假的。不要相信。至于向东南的朋友，说不定也是假的。哦，那他急性肠胃炎是不是也是假的呀？其实他根本什么事都没有，是吧？苏老师，我无法回答你的问题，抱歉。啊，不，是我该向你道歉。他的隐私我不应该问的，反正他只要没事就好。谢谢你，苏老师。您早点休息吧，我先走了。哎，好。早点休息啊。其实，我也应该跟你说对不起。你今天说的没错，我总是先质疑你、批判你。但是，其实到目前为止，我们在八班的教学上，努力的方向都是一致的。我仔细的想了想，你背负的应该更多吧？毕竟。你是向东南呀，现在是在做梦，还是在失眠啊？梦游。
我肯定是在梦吗？真实的梦啊。还行，睡着了。我在做梦，这是在做梦。睡着了，我是在做梦，就是在做梦。第一节就是文科，还是不要睡，免得睡过头。这么早？谁啊？哎，你谁呀？你怎么能随便？是你呀？这么早你跑别人家来干什么？我来找向东南，他还在睡觉吧？我在这等他，等他睡醒了再说。哎，对不起啊，我是不是来太早了？我也没有办法，因为到处都是人盯着我，无论走到哪儿都是眼睛，我只有现在这个点儿才能偷偷溜出来。哎。为了躲那些倒霉的眼睛，我不到凌晨三点就起床了，趁他们睡着我才出的门。我连早餐都没有来得及吃。哎，我可以在你们这吃个早餐吗？我只需要一个水煮蛋和一杯脱脂牛奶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不可以。哎，不行就不行嘛。这么冷漠。我又不是你的助理，我需要对你热情吗？有这个必要吗？虽然你不是我的助理，但是我是你的恩人呀，怎么可以以德报怨呢？你是我哪门子的恩人啊？我可是帮助你学生的人。你同学叫什么来着？想想，堂堂正正，是你学生吧？是，你帮他什么了？我把我的独门健康减肥秘籍全都传授给了他，他向我承诺会好好学习，用漂亮的分数和健康的身体来回馈我对他的无私奉献。对了，他是我的粉丝，最听我的话了。这叫什么来着？榜样的力量，好好好，我现在就给你做。真见着那人了，有没有合影？不签名。哎，糖糖，未来为什么要见你啊？对啊，是不是向老师在这儿？哎呀，你不要问了，这是我和偶像之间的秘密，我才不会告诉你。哎呀，还秘密？好，我要学习了，上课走，老师的课我讲讲。要迟到吧？
像老苏的风格。苏老师没来，大家先自修吧。他们才不知道呢，向老师才不是写不出歌，明明是跟我们上课太忙了才会退出的。就是，说不定就是学校不同意，反正不像你江浩说的那样。向老师现在肯定很伤心，我心疼。识时务者为俊杰，即使向东南不退出，也赢不了牧尘，还不如及时止损，损他有点脑子。嘘，声音小点，别被向老师听到了。听到就听到呗，反正又不止我们这么说，网上都这么说，好吗？那网上是网上，那些键盘侠又不认识向老师，当然可以乱说。可我们认识向老师呀。梁晨，你什么意思？你说谁键盘侠呢？你是不是想爬墙？哎，是不是我梁晨不是这个意思，我们下课再说。运气。陈阳上哪儿去了？是我了，你来干嘛？今天没有通告、啊。来找你就是我今天通告。哎，去去去，别烦我，我要睡觉。向老师，可以请你在百忙之中抽空指导一下我的 vocal 吗？你是来讽刺我的是吧？嫌我当老师当的不够是吗？哎呀，你快点儿嘛！哎呀，不要烦我，我要睡觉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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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唱歌唱那么难听啊！所以才要你教嘛！哎呀，不教。Martin 说了，他非常喜欢你这段旋律，虽然你退出了，他还问生生买版权，不过生生不肯卖。他说，只要是你写的歌，哪怕只有一小节，也不想让别人来唱。嗯。不过生生还说了，只要你同意，他就同意。唱我不是别人吧？哎哎，开路！逃倒是挺快。苏老师，你还好吗？不好，一晚上没睡。你睡得好吗？我睡得倒是挺好的，就是一直在做梦。什么梦？我梦见你和向老师一直在房间来回的跑，向老师好像还在厕所呕吐，你还大叫了一声，声音特别特别的大。啊，这不是什么梦。对了，我还梦见你和向老师牵着手一起睡觉，就在他的卧室。是，你做的是梦，还是个噩梦？是吗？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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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你跟着节奏来一下，哒哒哒哒哒哒啦哒哒，啦啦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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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哎，老苏回来了。哦，你再来一下，跟着这个节奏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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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哎呀，我实在尽力了。哎，苏老师，啊，从今天开始我就过来练歌了，你不会介意吧？不介意啊。嗯。哎，你们继续。哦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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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果然，可爱的女孩子总能获得更多的包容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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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啊，你们
腿太多了，你能不能改改呀？我实在是唱不下去，我都找不准调了。这转音是我写的这首歌的精髓、灵魂，懂吗？还可以增加更多。唱不唱了？练不练了？啊，练。节奏。哎呦，到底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再这么继续下去的话，那我也太可怜了。结束了，赶紧睡觉。唱歌上什么饭啊？1.0版的向导男还没修复好 bug， 又来了一个2.0豪华升级版。事实证明，三才是最稳定、最和谐的，多一个人都是战争。谁啊？向导好，学生会来报道。我这样不好看吗？你怎么又来了呀？你一个女明星，天天这么闲的吗？来干嘛呀？又，你别烦我啊，我一会儿还得去上课呢。现在才6点钟，我刚下通告我就过来了，连妆都没来得及卸。哎，这刘备还三顾茅庐呢，我才上2节课，好吧？三顾茅庐不是这么用的。哎，你别磕字眼了。嗯，你会有课是吧？那白天不行，晚上吧，最后一节课行不？你也不想让我糟蹋你心血吗？嘘，吃东西吗？口是心非，算你有良心，还知道帮我准备早餐。这不是我，这是老苏做的。你怎么了？我爸都没给我做过早饭，苏老师也太贴心了吧！前两天我对他还态度还那么的不好，他都没有怪我。今天我是流泪猫猫头，我觉得我快要爱上他了。收，这是老苏的套路，先给颗糖，然后送你上路，糖越多泪越多，懂吗？你有被迫害妄想症吧？什么又糖又泪的？那有本事也是苏老师给你做的早饭呀？我给你吃的还不让我吃？女人真的奇怪啊，前一秒还在针锋相对，下一秒就是好姐妹，可以一块上厕所了。你在干什么？洗碗啊。你还要自己洗碗呀？自己用的碗筷自己不洗啊？我先声明啊，我没有洁癖，是那个老苏，他的眼睛像显微镜一样，别说筷子上的残渣了，就算是细菌，我怀疑他都能看得出来。干嘛？把东西给我拿过来。哎，你，我来，你别弄。哎呦，
我帮帮你吧。你别，你不动就是对我最大的帮助，谢谢。这些是不是都是他教你的呀？昨天你明明没有生病，为什么要撒谎请病假？你说话呀，你为什么不说真话？你说话呀，老师在问你话呢。一上午没来上课，也不在家，你干什么去了？陈耀同学，你得跟我说，我才能了解情况，我才能知道你是不是恶意请假或者事出有因。恶意请假的话是要被记过的，你知道吗？你知道啊？那你说，你昨天下午干什么去了？带小猫看病。陈耀，你要是一直不跟我说实话的话，我要请家长来学校了。苏老师，我没说谎。是不是都他教你的？你慢一点，轻一点，不会都扬起来了。还有那那还有呢，你看，那原先的那么多呢。啊，对对对。是啊，这些需要他教我吗？这么简单的事情，小时候没做过值日生啊。是在找他吗？他叫星星。他怎么了？不知道是谁在树下放了捕鼠器，把他的腿弄伤了。捕鼠器？是啊，虽然有警示牌，但是猫猫看不懂啊。捕鼠器捕的不是老鼠，反而是抓老鼠的猫，是不是很黑色幽默？腿没事吧？还好发现的及时，没什么大事。我看你好像还挺喜欢他的，要不我们一起给他一个家。这里才是他的家。小树林才是他的家，我不能因为同情他就收养他，这对他来说是不负责任的。对不起，我知道我的要求很冒昧。他在学校真的是太危险了。幸亏有你一直保护他。我没有能力领养他，也保护不了他。怎么会呢？要不是因为你及时发现，送他去宠物医院，他这条腿就废了。是你救了他。可是，林生哥哥，求求你，你就带他回去吧。我。哦，我没哭。给你擦汗的，给我吧。你能告诉我那天发生了什么吗？哪天？你把我牛奶撞翻的那一天。我呢，其实很想收留星星的，可是我要跟我家原住民伊布做好久的思想工作，就挺费时费力的，你知道吧？但是如果你告诉我那天发生了什么，我可以答应你，暂时收留这位受伤的小朋友。那天，街舞社跟他有什么关系啊？街舞，我不明白是他为什么要把山水画穿在身上。
哎，陈瑶真的是绝来，这又不是选美比赛，这跳的什么玩意儿？这鸡皮疙瘩都起来了。哎，别说你哈，我也没眼看啊。这哗众取宠啊，这是，又劈叉又折。我都不好意思说我跟他是一个班的，还就坐咱俩后面，你说恶心吗？好了，可以了，听社长怎么说吧。这位同学，你来之前没有做过功课吧？我们舞社的男舞都比较偏向硬朗一些的风格，可能不太适合你。我们要的是动感的卡点和强劲的爆发力，所以不好意思了，这位同学。哎哎哎哎，这位同学，不行的话就不要再耽误大家时间了啊！不行你就下去吧，下去吧，下去吧。来来，你们下去吧，下去吧，下去吧，下去吧。什么话下呀？我本来可以跳完这段舞，但还是没有坚持下来。或许我真的是在错误的场合跳了错误的舞蹈吧。啊，林生哥哥，我得先回去上课了。星星就暂时拜托给你，你答应我会好好照顾她的，不可以食言。好，谢谢你。做自己喜欢的事情一点都没错，对吧，星星？你说这咋了呀？啊，杜校长不是说了学校有老鼠，让我们后勤部解决一下吗？解决啥？解决？主任就是让我们把捕鼠剂全部都收起来。为啥呢？主任说了，老鼠没抓到，把那把抓老鼠都给他抓着了。猫啊！你是不是傻呀？主任这是话里有话，你那么肤浅的从表面意思理解吗？那不是小猫咪的意思吗？你是不是傻？主任的意思就是字面的意思。哟。哇，还真抓着猫了！谢谢啊，林生。不客气。开一下门哥。来，走吧，进去吧。潘老师，大家好吧？你说呢？饿不饿？需不需要给你们送点什么好吃的过去？哎，别，千万不要！我现在什么都缺，就是不缺吃的。我终于会用代金券了，我买了两杯水果茶，刚刚自动扣了6块钱，神奇吧？来哥，我求你了，别点了，不要浪费食物。哎，你放心，我这些吃不完，全部打包回去，绝对不浪费。行行行，你是在教他唱歌，还在教他过日子啊？你别提了，我这辈子最后悔的事情就是教会他点外卖。淡定，想一想，苏老师当初是怎么对你的？种瓜得瓜，你满意了吧？挂了。我把手机还我。不，把东西吃完了再还给你。东南哥哥，人家可是女明星呢，这么多干练的东西吃下去，也太罪恶了。吃！喂，你也太残忍了吧！我才不信苏老师也是这么无情对你的。啊！吃完了。哎，告诉我，好歹是个明星，明星不能吃这么多东西的。我对我的身材是有指标的。那你还点这么多？自己点的食物，撑死也要吃完。肚子痛，我好像吃坏了，应该吃太多了。没事没事，吃两粒这个，吃完了就舒服一点。
那这些呢？不能浪费。你傻笑什么？我什么时候笑了？你吃不完就把它放到冰箱里去。耶，我就知道你最心疼我了。手机拿去。那我跟你商量个事儿呗，赖哥。你说。晚上的音乐课我们去音乐教室上吧。为什么呀？因为音乐教室设备齐全啊。哦，你怕不是怕吵到苏老师？跟他有什么关系啊？嗯，不是就行。那我不去。哎，你这个人讲不讲道理的？你这个人怎么那么口是心非啊？我什么时候口是心非了？你到底去不去？要我去，简单，要么跟我说实话，要么你娶我呀，二选一，我这两个都选。我选择你继续唱的难听，我不教了。喂，哎呀，别嘛，我去，去还不行吗？果然还是安静的环境工作效率比较高啊。这个时间回去。可被记过，也不说出请假原因。真搞不懂现在孩子的脑回路。我应该怎么说呢？带猫去看病。哎，怎么跟主任解释啊？我总不能说学生给猫请病假吧？哎呦，太难了。不太难。听说你让学校保安把捕鼠器都收起来了，我替星星谢谢你。那只小猫现在住在我家，有空的话你可以来看看它。对不起啊，忘了你戴着耳机，听不见我说话。根据不完全统计，师大附中总共有12只流浪猫。你可以考虑把另外11只也收养了。你误会了，不是收养，只是我答应了陈瑶同学，在星星受伤期间暂时寄养在我家，替他照顾。陈瑶？是啊，就是那个为了保护小猫曹同学扔鞋子的那个男孩。星星受伤也是他第一时间发现送去宠物医院的，他是一个很善良的孩子。原来是他，这样也好，至少以后不用再请病假了。谢谢你。跟我就不用客气了吧。我是看他最近心情不太好，所以想帮帮他做一些力所能及的事情。他怎么了？
现在回家应该安静了吧？再来一遍，应该就可以出师了。嗯，好，预备起。又是你哈、啊哎！不是，走吧，派出所走一趟，学生家长。我误会。哎哎哎，别。别动。谢谢啊。我送你去医院吧。未来呢？他怎么样了？你都这样了，还管别人？走。你以后不要闭着眼睛就往前冲。今天还好是个捕鼠夹，如果是个捕兽器的话，你应该截肢哦。那追人嘛，谁还说一看脚下呀？再说，谁能想到学校里有捕鼠夹？万一夹到学生呢？不行，我明天就要去学校，跟后勤部门的人说一下。捕鼠器当然是捕老鼠了。再说，除了你之外，谁往这小林子里面窜？那学校还有那么多小野猫呢，那些猫足够捕老鼠的了。啊，再说了，万一那捕鼠夹捕到小猫怎么办？真的有小猫？你关心关心你自己吧，还关心小动物呢？你每天那么着急捕两斤，你不知道想干嘛？真的太浪费了。上。我已经没事了，谢谢你们，让我再次感受到了同窗的温暖。哎呀，应该的。况且啊，我也不想自己吃独食。
不停在倒满，不知不觉要漫过北燕，半色半天要转得浓淡，试探着跳度假的口感，搅拌不断的搅拌，热气蒸发为思念太浅，十指紧扣不愿两旁，飞雨它无法阻挡爱蔓延，说不配贴成一对，无不可为完美搭配，才让世界看起来如此美，慢慢晕开又难以勉强，诱人的甜蜜微笑迎下，碰撞出奇妙火花，捧在手心幸福却在心底发芽，慢慢升温又难以勉强，所有的烦恼都被融化，踏过了一路坑洼，不是最后想给你一个完好的家。搅拌不断在搅拌，热气蒸发为思念太浅，十指紧扣不愿两旁，被与他无法阻挡爱蔓延，说不配天生一对，无不可为完美搭配，才让世界看起来如此美，慢慢升温牛奶所有的烦恼都被融化，踏过了一路坑洼，故事最后想给你一个完好的家，慢慢晕开